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ello, my name is Sochil Dixon. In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I share a personal story in The Privilege of Stewardship. While on vacation, my husband and I walked along the beach and noticed a large square patch of sand blocked off by a makeshift fence. A young man explained that he worked around the clock with a team of volunteers committed to guarding the eggs in each sea turtle's nest. Once the hatchlings emerge from their nest, the presence of both animals and humans threaten and decrease their chance of survival. Even with all our efforts, he said, scientists estimate that only 1 out of every 5,000 hatchlings reach adulthood. These bleak numbers didn't discourage this young man, however. His passion for selflessly serving the hatchlings deepened my desire for respecting and protecting sea turtles. Now, I wear a sea turtle pendant that reminds me of my God-given responsibility to care for the creatures He's made. When God created the world, He provided a habitat in which each creature could live and thrive. When He created His image bearers, God intended for us to rule over the fish in the sea and the birds in the sky, over the livestock and all the wild animals, and over all the creatures that move along the ground. He helps us serve Him as responsible stewards who use our God-given authority to care for His vast creation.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Genesis 1, verses 20 to 21, and verses 24 to 28. And God said, let the water teem with living creatures, and let birds fly above the earth across the vault of the sky. So God created the great creatures of the sea and every living thing with which the water teems and that moves about in it according to their kinds, and every winged bird according to its kind. And God saw that it was good. And now, picking up at verse 24. And God said, let the land produce living creatures according to their kinds, the livestock, the creatures that move along the ground, and the wild animals, each according to its kind. And it was so. God made the wild animals according to their kinds, the livestock according to their kinds, and all the creatures that move along the ground according to their kinds. And God saw that it was good. Then God said, let us make mankind in our image, in our likeness, so that they may rule over the fish in the sea and the birds in the sky, over the livestock and all the wild animals, and over all the creatures that move along the ground. So God created mankind in His own image. In the image of God, He created them, male and female. He created them. God blessed them and said to them, be fruitful and increase in number. Fill the earth and subdue it. Rule over the fish in the sea and the birds in the sky and over every living creature that moves on the ground. Let's pray. Loving Creator and Sustainer of all,
Please show us tangible ways we can fulfill our responsibility as stewards of your creation and inspire others to care for the world you've entrusted to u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创世纪第一章的20-21节，还有24-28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管理的特权。管理的特权。在某次度假期间，我和丈夫沿着海滩散步，发现有一大片的沙滩被临时围篱围了起来。一位年轻人向我们解释，他和一群志工不分昼夜地轮流驻守这里，是要竭力保护每一个沙窝里的海龟蛋，因为小海龟孵化后从沙窝里爬出来，周围的动物和人类就会对他们造成危害，威胁他们的生存机会。这名年轻人说，就算我们做了所有的努力，科学家们预估这些刚孵化的小海龟只有5000分之1的几率能够顺利长大，但他却没有因为这么低的存活率而泄气，反而不辞劳苦细心保护这些小海龟。他无私付出的热情使我更重视，更想保护这些海龟。现在我会佩戴一个海龟造型的坠子，提醒自己上帝交付给我的职责，是要管理他所造的万物。当上帝创造世界时，为所有的生物提供了居所，让他们可以在其中滋生繁衍。上帝创造人的时候，让人类拥有他的形象，并赐给人类特权，可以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地上的牲畜和全地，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上帝会帮助我们成为他尽责的管家，运用他所赐予的权柄照顾他所有的创造物。您曾如何照料上帝的创造物呢？这周您如何成为一个更尽责的管理者呢？我们要来到亲爱的创造主面前，因主是万物的供应者，求主让我们看见我们能采取哪些行动善尽职责，成为神所造万物的管理者，并且鼓励他人一同细心地照顾神所托付我们的世界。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创世纪第一章的20-21节，还有24-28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管理的特权。圣经说，神说，水要多多滋生有生命的物，要有雀鸟飞在地面以上天空之中。神就造出大鱼和水中所滋生各样
有生命的动物各从其类，又造出各样飞鸟各从其类，神看着是好的。神说，地要生出活物来，各从其类，牲畜、昆虫、野兽各从其类，事就这样成了。于是神造出野兽，各从其类，牲畜各从其类，地上一切昆虫各从其类，神看着是好的。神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地上的牲畜和全地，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神就赐福给他们，又对他们说，要生养众多，遍满地面，治理这地，也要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和地上各样行动的活物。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感谢主赐给我们创世纪，神将这个末世告诉了他的仆人摩西，所以创世纪里所记载的所有的事情都是神末世给摩西的。在第一章的第一节也是最重要的，告诉我们起初神创造天地，可见这个天地不是自然形成的，是神所创造的。然而起初这个字啊，指的是非常早的时间，可能是上亿万年，很早很早的原始。神这个字呢，希伯来文的意思是至高者。在旧约里有三个字是指着神用的，第一个就是 Elohim 以罗星，中文翻译成神这个字。那为什么至高者是复数呢？因为是三位一体的神，三一神，但作为单数用。三是指着位格来说的，这是个奥秘，不是说父是一位神，子是一位神，圣灵是一位神，而是只有一位神，不是三位神。所以神只有一位，但是却有三个位格。那位格是什么意思呢？譬如说一个人，人有他的位格，就是说一个人有他的自由意志。圣经给我们看见，神想怎么做就怎么做，子想怎么做就怎么做，圣灵呢也是随着他的意思把恩赐赐给人。所以圣灵不是被动的，主耶稣也是有他自己的位格，父神也是，父子圣灵做的事情，他们之间互相不矛盾，是非常和谐的。总之我们要记得神的名称，第一至高者、全能者，还有耶和华。在中文讲到自由拥有，这是形容耶和华全能者。虽然今天我们不能够完全的理解我们的神三位一体的神，但是到了那一天我们回到天家，自然就会清楚明白了。好，我们来看神的创造，我们这位全能神的创造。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六到十九节，我们的神把光和暗分开了。这个光暗分开是非常重要的，也可以说非常清楚的把神的性情显明出来，因为神是光，在他毫无黑暗。所以我们的神要恢复这个给败坏了的大地的时候，他首先就是让神的光进来，神的光一进来，黑暗就消失了。所以我们要感谢赞美主，头一天过去以后，到了第二天，神做了一件事，就是借着空气进来，把水
上下分开。我们记得那个时候，这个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的。先是光进来了，但是这个空虚混沌只看见水的情形呢，仍然存留。所以第二天神就做了这件事，把水给分开了。这一个分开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把天与地的界限做出了一个明显的划分。那么空气呢，就是我们所说的空间，空间就被称为天。不过这只是一个概念呢，因为地面以上一直到诸天当中，这个空间有多大呢？这就要看我们是从圣经的角度去看，还是用物理学的角度去看。若是从圣经的角度去看，就是地以上，我们称它为空间的范围。若是从物理学的角度来看，整个的宇宙也就是这个空间。神说了要将水分为上下，在地球的上方有一层东西覆盖着，那就是科学家所说的大气层。在大气层当中的云层里面所含的水，圣经就称为天上的水。所以我们的神乃是利用物理的原理将水分为上下，这样第三天这个大地就露出来了，于是我们就看见生命出现在地上了。但是如果只是一块地，那么这个地是死气沉沉的地，没有生命，没有生气，那这样的大地有什么好呢？虽然是比渊面黑暗好，但不是最好。所以我们看见神又做了两件事，地一露出来，神就立刻让生命从最原始的形态中出现在地上。当这些最低等的生物出现在大地的时候，虽然是最低等的，但已经叫地上有生气了，就是已经写明了生命的事实。所以当地上长出菜蔬和结果子的树的时候，叫这两样都有种子。所以结果子的树包着核，菜蔬有种子，这样就能够繁殖他们的生命。这就是神所说的各从其类。当然我们的主不只是创造了物质，他也创造了规律，叫一切受造的都活在他的管理和他的供应里，以至于可以一无所缺。这是神的智慧，也是他荣耀的丰富。我们若是越看明神的作为，就不能不敬拜他。到了第五天呢，我们的神就把动物的生命给显出来了。神就开始在地上造出有生命的动物，先是造水里的，然后是造空中的，末了呢是造地上的。神在水里造出大鱼，造出各样有生命的动物，然后神就造出天空中各种飞鸟。造好之后，神就赐福给这一切，说要滋生繁多，充满海中的水，雀鸟也要多生在地上。接着在第24节，神说地要生出活物来，各从其类。于是我们的神就造出野兽，各从其类。圣经说牲畜各从其类，地上一切昆虫各从其类，他所造的他说是好的。您看我们的神对于自己所创造的，他还要看一看呢。神是很仔细的，他要查看。这样对于我们人也是一样，他对自己一切所做的都要查看，并且还要加以审判。到了第26节，我们就看见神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地上的牲畜和全地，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神说他要造出一些像他的人，好借着这些所造的人来显明神自己，使这些人成为神的显出啊，也就是说这些人要成为神自己的表明。这就好比主耶稣来到地上的时候，他是父怀里的独生子，他的来到就将天父表明出来了。所以主耶稣说看见了他
就是看见了父。所以人的被造是神要借着人来显明他自己，所以他把人摆出来的时候，那就是神的显出，显出神的形象。形象是指里面的性情，包括心思、情感和意志。样式呢，是指外面的体格。神是用地上的尘土造出人的身体，人乃是神所需要的，所以我们基督徒就应当要效法基督啊！人的被造是尊贵的，因为是按着神的形象，按着神的样式。至于神造人的目的，第一是要彰显神，第二是要代表神管理万物，第三神要人来对付神的仇敌，就是魔鬼。圣经告诉我们，他就照着他的形象创造人。神创造了男人，当然也创造了女人，只是我们都知道女人是从亚当的肋骨中取出来造成了女人。有人说，为什么用肋骨不用头骨不用脚骨呢？头骨是怕女人爬到男人的头上，脚骨是怕男人把女人踩在脚下。用肋骨造有神深切的含义，那就是神要男人把女人抱在怀里爱护她。感谢主哦。好，接着我们来看，人的被造是按着神自己的形象，这个指的是子神的形象，因为三而一的神中只有第二位位格有形象。在哥罗西书第一章的十五节说，基督是神的形象。在罗马书五章的十四节说，亚当是主耶稣的像。所以人是按着神的形象所造，就是按着耶稣基督的样式所造。因此我们蒙恩得救之后，神要我们效法基督啊，不能够只是外面像，神要我们里面也要像。造好了之后呢，我们看第二十八节，圣经说神就赐福给他们，又对他们说，要生养众多，遍满地面，治理这地，也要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和地上各样行动的活物。这里所说的治理是一个压制、制服的意思，那管理呢，是管辖、监管。所以当神发布这个命令的时候，谁能听见呢？只有人能够听见呢，因为动物没有办法有灵可以听见神说话，只有人有灵能够与神有交通。所以今天我们听见神的命令，就要执行神的话，因为我们的神已经托付给人的工作，就是神要人在地上代表他来掌权，并且神为人预备了所有的一切。神说，看哪，我将遍地上一切结种子的菜蔬和一切树上所结有核的果子全赐给你们做食物。这是神在造人之前先造了天地万物，使人可以享用万物一无所缺。可见人是神造物的中心，是神的目的。神要我们生虔诚人的后裔，这个后裔要生养众多，遍满地面。可见这个大地若是没有人的存在，这个地就是何等的空虚。感谢主创造了我们，又拯救了我们。所以弟兄姐妹，让我们天天的用感恩的心为主而活。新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感谢你在爱中创造了我们，又在怜悯
恩典中拯救了我们，并且今天我们在生活、动作、存留也都在乎于你。感谢你赋予我们权柄，养育我们，还为我们预备了永远的家乡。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决定要为主而活，让主的生命在我们的里面，使我们成为一个有爱心、面对黑暗的权势有权柄。主必赐福于您全家平安、身体健康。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Was found, was found.